当然现在大家在打很多的，我还没有通过 EUA， 你说你在讲什么，但是我相信我还留我的臂膀打我，就我第一个打我的疫苗。说话直爽，对自家研发充满信心。联雅集团董事长王长宜近期力拼新冠疫苗 EUA 二度闯关，但在结果出炉前夕竟然爆出家族内斗。周刊报道，三月底，王长宜在联雅子公司联生药的董座一职遭到吴玉景拔除，规划由原本的董事崔赞杰出任，而背后支持者正是王长宜多年的左右手林淑金，还有他的独生女胡世仪。胡世仪跟他的这个王长宜两个之间呢，常年就已经不和了，关系也不好，然后公司的经营理念也不尽相同。目前的董监席次分配上，的确，如果胡世仪只要支持专业经理人，就过半可以拔掉王长宜。事实上，胡世仪来头不小，39岁的他不仅是哈佛大学法学博士毕业，还曾入选《时代》杂志百大影响力人物，担任麦肯锡生技制药顾问。外传胡世仪认为71岁的王长宜年纪太大，应该退休。这次和外人联手对付妈妈，引发外界哗然。对此，王长宜则表示，公司经营权不可能轻易被夺走。王长宜也不是省油的灯，因为目前为止来说的话，经过几次的增资呢，目前王长宜在整个联雅生技的这个他的股份是过半的，所以他只要再撤换掉这些所谓原本不支持他的一些董事，甚至重新再改选的时候，我觉得他还是可以拿回经营权。尽管经营权之争一触即发，王长宜还是认为女儿是被人利用才会对他做出糊涂事。这场母女间的矛盾能否顺利化解，也将影响集团走向。三立新闻苏云宽、李孟山台北报道。